大家好，我是 Roland。很多人说新加坡是全球消费最贵的国家之一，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吓人？是的，根据《经济学人》智库的最新报告，新加坡已经连续10年稳居全球生活成本最高的城市榜首。但问题是，这么高的成本，普通的新加坡人是怎么活下去的？外界看到的是贵的一面，可在新加坡本地人眼中却有另一面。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，在全球最贵的城市里，为什么新加坡人依然活得稳稳当当。首先，我们得承认一个事实，新加坡确实够贵，而且贵得有点离谱。举个例子吧，在这里买一辆普通轿车，动辄几十万新币，不是车贵，而是因为政府实行的拥车证制度。当市场火热时，COE 价格能冲到10万以上。至于房子，2居室的公寓轻轻松松100万新币起步，顶尖的国际学校学费一年可以是数万新币，部分学校年费接近或超过4万新币。这对想把孩子送到国际学校的家庭确实是一笔不菲的费用。还有外食，看似不起眼的一份海南鸡饭，价格往往比东南亚周边国家贵2-3倍。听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新加坡人既然生活成本这么高，那他们究竟是如何应对这种压力的？是不是所有人都苦不堪言？首先，我们要搞清楚，高成本并不是对所有人都一视同仁。在新加坡，有4类人受高成本的冲击最大。第一类是年轻首购族或想买私宅的人。年轻人尤其感到压力，想买房，尤其是想买私宅或心仪地段的主屋单元，门槛和月供都很高。截至2024年，新加坡约有 77.4% 的住户住在 HDB 主屋，说明大多数人依赖主屋体系，但想买更大、更好单元的压力仍存在。第二类是外籍人士与新移民，尤其是还不符合本地福利的群体，刚来新加坡，还没拿到公屋资格，只能租私宅，而过去2年，私人房租涨幅高达30%，他们不能买 HDB。学费和租房成本全落在私人市场，租金与国际学校费成为主要开销来源。光是房租，一套3居室公寓在乌节路，一个月就要7-8千新币起跳。部分外籍家庭的房租中位数在热门区域确实高得让人吃惊，所以这部分人感受到的贵是实打实的。第三类是中小企业主，中小企业人工成本和租金都高。比如2024年餐饮业人力成本平均占总支出的 38%， 租金上涨也让小店主压力巨大。第四类是中低收入家庭或自由职业者，比如送餐员、临时工，他们的日常开销占收入比高，受通胀与生活费用上涨影响最大。2024年的数据显示，新加坡的核心通胀率维持在 3% 左右，食品、交通都在涨价。那问题来了，普通新加坡人是不是也要天天为钱发愁？别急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在高成本的大环境下，普通新加坡人靠什么活下去？答案很简单，靠政府的保障体系。新加坡的独特之处就在于它的社会补贴组合拳。先说住房，超过80%的新加坡人住的是政府主屋，也就是 HDB， 一套3房式主屋。价格在30多万新币起，贷款可以用公积金支付，每个月工资里扣的公积金直接还房贷，所以真正拿现金出来的负担并不重。相比之下，如果你在私人市场租房，那真的是天壤之别。再说吃饭，大家都知道新加坡有小贩中心，政府还特意推出邻里小贩中心计划。小贩中心是保持价廉食物的关键心脏。小贩中心一餐只要4到6新币，一份鸡饭、云吞面3-4块新币就能搞定。这背后是政府通过地价和租金补贴，把小贩中心维持在一个合理水平。一餐4到6新币并非市场自发形成，而是由政府在场地、租金管理、补助和卫生监管等方面长期支持，确保吃得起成为事实。再说说交通，在新加坡，公共交通覆盖率高，政府常年对公共交通补贴超过20亿新币每年，
保证地铁和巴士票价平均维持在 1.5 新币。教育和医疗也是重点。教育部在2023-2024财年度开支超过14亿币用于教育运营，这包括大量对公立学校与学生的资助。所以，公立学校学费对本地公民来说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小学到中学学费几乎免费，本地大学生学费有 50% 到 80% 补贴，一年只需几千新币。医疗方面，政府有补贴的健保双全保障全民，保健储蓄、强制储蓄、医疗基金兜底。2023年政府在医疗上的开支超过170亿新币，占 GDP 近 2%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外界看到的是全球最贵，但对新加坡人来说，基本生活反而被牢牢兜住了。那政府到底花了多少钱来维持这种平衡呢？2024年的财政预算案里，单是针对通胀压力的支持措施就超过90亿新币，其中包括现金补贴、消费税回扣、电费补贴，甚至还有社区购物券。比如2024年政府发放的 CDC， 合计每户就能领800新币。再比如电费，政府帮你直接抵扣账单，每户每季度都能收到几十块的补贴，而且这些钱不是一次性的。长期来看，新加坡政府每年在社会和家庭领域的支出占到整个预算的1/3，这就是为什么即便生活在全球最贵的城市，普通新加坡人依然能稳住基本生活。所以我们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反差，外地人一来觉得新加坡哪里都贵，但新加坡人自己却能靠政府的制度设计把基本生活成本降下来。想象一下，你是一个外籍高管，租房1个月1万，但你隔壁的邻居买的却是补贴后的 HDB， 月供用公积金还完，还不用掏现金。同样一顿午饭，你在 CBD 餐厅花50块，他在小贩中心3块钱就吃饱了。这就是新加坡，全球最贵的城市，也是全球最会控成本的国家之一。在国际排名里，新加坡消费指数常年居高，但在日常生活里，多数新加坡人靠政府兜底，依然可以过得稳定和舒适。贵，没错，但贵的往往是车子、国际学校、豪宅这些可选项，而普通人最在乎的基本开销，吃住行医教，政府都确保价格可控。这就是新加坡的模式，表面最贵，实际可负担。不过，尽管新加坡政府为民众打造了这套系统，但未来确实存在隐忧。全球物价持续上涨，新加坡的生活成本很可能变得更高，尤其是对于低收入群体，这无疑是一个挑战。总的来说，新加坡的故事不仅适用于这座城市本身，也让我们开始思考，在全球任何一个高成本城市里生活，我们是否应该找到适合自己的生存方式？你觉得这座全球最贵的城市是否值得生活？它的生活方式又是否有某些地方值得学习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观点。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视频，别忘了点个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敬请期待我们的下一期内容。再见。